OK， 来查一下之前线下预售光夜奥林匹克的周边，哈哈，对这批周边没有什么好期待的，所以拖到现在才剪。像毛巾、发带、帽子我都只吃了老齐的，不过卡册是吃了全员的，因为我是冲着那个卡片去的。看到卡册实物第一眼是用亚光面的，我还说幸好我还担心它做成亮面的会有点土，主要这个设计确实不好看。但是呢，上手之后我发现它这个卡册特别的粘手，不知道为什么，粘到可以来一段手势舞。这卡册如果你跟我一样是冲着卡片买的就还行，不然的话真的不太推荐。它这包材不仅粘手，而且闻着还有股墨水味。随赠的卡片呢，也就是3.5寸的拍立得大小，但是材质是银卡的，所以挺容易出伤的。像老齐这个，我隔着袋子我看见了，而且是伤在脸上的，而且瑕不单行啊。小夏这个也是，已经找客服售后了。卡册内页最大也就是放3.5寸的，像光夜纪念卡的拍立得都可以放。它单张内页是正反面都可以放的，所以外出的话这一本还是能带挺多卡的。附赠小卡实物不错，是银卡质地，然后镭射也是这种淡淡的。再是发带，这个也是之前线下能看到实物的，它这个我觉得质地是蛮好的，因为是速干型的那一种，就它这背面这个地方有一个线头，我也不知道为啥，看了半天没看懂。但我个人不太喜欢用发带，因为我是细软塌发质，一旦戴上发带之后就真塌了头发，所以我在烧烤能不能把它改成护腕啊。再是毛巾，它背面有很多注意事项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我个人是很满意这个制品的，因为设计简约，印刷的颜色也不错，封边缝线也是 OK 的，它这个能看出来是有一定厚度的。背面没啥图案啊，主要是正面有个 QQ 人头，这款直接使用或者拿起来当个挂布我觉得都可以，因为颜色确实好看。最后这个帽子包装做的跟个蛋糕盒一样，我感觉我运气还可以，因为我看到有果酱收到是战损版的盒子。帽子也是有随赠小卡的，跟刚刚那个工艺都是一样的，银卡加逆向镭射。它这个帽子对大头围还是蛮友好的，左边呢有个大的刺绣，算是轻薄款的，也正好适合这个季节啊，正好下个月要出门玩就可以戴上，当然也可以调节这个后面的松紧啊。好了，这痛帽也有了，那么咱们下个视频再见吧，拜拜。